作者龙香子，图片来自网络，欢迎参与本委延伸话题。日本在海洋安全问题上对中国可谓处心积虑。环球网19日援引共同社的消息称，日本海上保安厅近期动作频频，声称为了对付中国渔船，先是要在小笠原群岛增加部署巡逻船，同时在宫古岛建设第一个位于离岛的海保厅专用射击训练场，强化所谓的钓鱼岛警备。之所以有这些举措，是因为日本认为小笠原群岛有30%是自己的专属经济区。在2014年到2015年间，这里曾集中出现过200多艘中国珊瑚捕捞船。虽然偷捕珊瑚的情况几乎没有了，但是为了防止再次出现这种情况，所以必须要在只有1艘执法船的基础上扩大规模。另外，在日本海保厅眼里，宫古岛和石横岛同属钓鱼岛海域的警备基地，日本计划部署9艘新型巡逻船，还打算在今年秋季开始建设一个手枪射击训练场。日本的小动作自然逃不过中国的法眼。对此，外交部回应称，钓鱼岛及其附属岛屿自古以来就是中国固有领土，中方维护领土主权的决定和意志坚定不移，无论日本说什么做什么，都不会改变钓鱼岛是中国的事实。你看，我们都没空搭理他，但日本偏偏摆出一副与中国势不两立的架势，还打算建立一个射击训练场，这不是小人给我们上眼药吗？随着中国强势崛起，日本一直跟着美国在背后不停搞小动作，美国针对中国，他就跟在后头发声；美国不说话，他就朝着中国凑过去，一副人畜无害的样子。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日本堪称中美关系的晴雨表。中美关系好不好，只要看日本对华态度就可以了。这次中美贸易争端扩大，日本的本性表露无遗。安倍政府长期奉行政经分离的双规路线，一方面利用战略围堵中国，在钓鱼岛主权、东海划界，甚至南海航行自由等问题上不断向中国发难，另一方面却要在经济上争取中国14亿人口的大市场。自去年5月以来，日本就多次向中国示好，还呼吁中日韩3国领导人举行3边峰会，共商东亚发展大计。然而，中国向来讲求言行一致，日本却想要在遏制中培养对华关系并获取利益，显然是痴心妄想。对于日本的咄咄逼人，我们其实有的是办法。2017年4月24日，日本抗议中国海军3艘舰艇穿过宫古海峡进入西太平洋，结果中国空军和海军此后多次以战机编队穿越宫古海峡，仅2017年12月，中国军机穿越宫古海峡就达6次。今年4月21日，辽宁舰航母编队完成绕台一圈后穿越宫古海峡。另外，中国海军054A 导弹驱逐舰在6月份就4次穿越宫古海峡。对于日本的大惊小怪和过度解读，我国防部只回应了一句：习惯就好。这说明中国海空军的战斗力正不断提升，我们有能力有决心维护自己的海疆天空。所以奉劝日本不要无理取闹，今天的中国已经不是当年任人宰割的国家，日本无法撼动一个强大的中国，相反，中国却拥有对日本的诸多优势。如果日本继续挑事，我们一定会让其后悔。延伸话题，日本会在宫古岛建设射击训练场吗？欢迎参与话题讨论，更多内容请点击右上角加关注。严正声明，多家自媒体未经授权在微信平台抄袭阿尔法军事的文章，给我们造成很大困扰。如果有需要，请光明正大的联系本号管理员，我们愿意开白名单，原创不易，谢谢配合。